大家好，东北风减弱了，温度状况来说，日夜温差非常的明显。中午的淡水28度，高雄28，但清晨的温度呢，在嘉义只有12.8度，到了台北啊，清晨温度也只有16度，所以温度的形态来说，日夜温差非常的大。这样的天气还有一天哦，所以啊，婆婆妈妈们赶快把握着礼拜四的白天洗衣服晒被子啊，因为这样的天气衣服很容易干了。不过我们用一个北部地区夜晚的低温变化来告诉大家，未来的冷空气什么时候进来？第一个。先注意到周三跟周四的晚上低温的部分在19度，哎，你们注意到温度又上升了，因为最主要冷空气减弱啦。但是礼拜五的时候呢，冷空气来了，所以礼拜五的温度略降，接着礼拜六再降一点点到17度。这一次呢，因为在14度以上，所以我们仍然称之为东北季风增强，时间点在周五到周六。接着礼拜天、礼拜一气温在上升，但周一的晚上另外一股冷空气再下来，周二的晚上北部地区就掉到了15度的低温，还是东北季风增强。不过，下一股东北风比这个礼拜五跟礼拜六的要强一点点。天气状况来说，在周五虽然有温降，只有北部哦。周休假期啊，你好好的安排活动，各地来说都还是天气晴朗。来看到卫星云图了，云图上面可以注意到一个北方的高压系统已经逐渐的东移进到东海的位置，这个高压系统明天就会到达日本南方的位置，所以呢，在礼拜四的时候，随着这个高压系统的东移，我们的风向有一点点偏着东南风上来，仍然是中午温度高，暖和啦，不算高了啦，因为已经在30度以下，但北方的高压也下来咯，礼拜四的时候，冷高压的系统冷空气开始通过黄河流域，礼拜四的晚上开始要逐渐的进入到达江南到华南地区，所以呢，在礼拜五的时候，冷空气开始灌入台湾的上空。接着来看个时间点地面天气图，礼拜四的晚上，北方高压正在东移当中，凉凉的空气开始带进来，东北角有点雨哦。到了其他地方呢，仍然是属于天气晴朗，但是呢，到了再来一个下时间点，就是下周一的时候，另外一个冷高压开始再带进来凉凉的空气，所以可以注意到，上一波冷空气释放完之后，西伯利亚那边的冷高压还要花一些时间酝酿，所以呢，到12月初就会有强的冷空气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这礼拜四的温度状况了。先注意到中午暖，早晚凉，早出晚归的朋友要注意。中部地区也是天气晴朗，但嘉义的平原空旷地区，我们看到，温差有13度哦。南部地区也是中午暖，早晚的天气，太阳下山有点凉意。东半部早晚有地形的短暂雨出现，而外岛地区来说是属于天气晴朗。所以小叮咛有两件事情要提醒大家特别注意哦。第一个。早晚天气凉，早出晚归骑车的朋友要注意。还一点啊，在平原空旷地区务农的长辈朋友穿着也要注意哦。还有清晨。